如果到时候你要找那种是不用钱的啊，就是用起来的话一定没有问题的，好吧？那这里有2个网站哈。第一个的话，同学可以到那个 YouTube， 好吧？好，我们连到开始啊，开一下那个我们的浏览器啊。那网址打一下哈 ，tw.youtube.com。好，那个的话，你要下载这个它所提供的音乐，你必须要登录账号。好，那同学的话，等一下，如果说你有那个 Google 的信箱，就可以直接做登录，可以吗？啊，没有的话呢，你就自己去办个账号，好吧？我就是点建议账户的话，把什么姓名啊、电子邮件这些填一填就对了，就可以办账号了，好吧？好，那假设我现在我有账号的话，就可以打一下，好吧？好，打一下我的账号。好，按密码打一下哈，登录。好，那个登录好的话呢，来在右上角，好，会看到一个你登录的那个使用者图案，有吗？那这里的话，有个叫做创作者工作室，好，那进来的话呢，在这里好有一个叫做建立，有看到吗？好，再把它切过来，有个叫音效库，有看到吗？好，里面大概有5000首，都不用钱，可以吗？就是 Google 它买的，给大家用，可以吗？好啊，只是说这个的话呢，它的话是看到免费音乐，啊，就可以干嘛去播看看，好不好？啊，比如说现在我点到它，对吧？它就会播这一首。好，啊，你看一下这边是有类型，爵士、欢快嘛。那你可以干嘛？找某些类别啊，类型这边点下去是有看到很多的，可以吗？好，比如说现在我选的是这个电影配乐好了，对吗？所以这就是电影配乐，可以吗？那边这个叫情境，可以吗？好，比如说浪漫、开心、励志什么什么就自己选了，这样可以吗？我现在选的是这种浪漫好了，可以吗？就等于说它是电影配乐是浪漫的，好，那时候在干嘛？再去播，好吧？可以吗？好，就自己再听看看。好，那假设啦哈，比如说你点下去的话，你喜欢对不对？哈，我现在再点一个。好，那到时候的话，你要下载的话，就点这一颗，哇，这两，明白吗？好，所以点下去的话，它就在干嘛？在下载了。阿哥的话，你注意到、这个下载啊，因为我们是用 Google 浏览器哦，它预设下载会在开始的我的文件这个 download 资料夹里面，这首就是了，所以呢就是免费授权的，好吧？那或者说你后面的话，你在做影片呢，你可以干嘛啊？根据某些乐器，对吗？我要做的就是钢琴相关的或者什么什么相关的，你就点。那所以你这样选钢琴，等于说这些都是钢琴的，可以吗？或者我可能说你的影片的话，假设是3分多钟，可以吗？你可以点它选啊，比如说是3分到3分半，所以你这样点下去的话，这些歌都是什么3分多钟的，可以吗？好，说它其实很丰富啦，这样了解吗？好，所以同学的话，这个其实我觉得你可以善用它，好，那你可以选这个音效，好，比如说你的影片播完要干嘛？要拍手，好吧？要尖叫，好吧？这样可以吗？或是有时候这个影片看到一些好笑，干嘛要有人笑，这样可以吗？你又不想自己笑，这个找里面的他帮你配好的嘛，了解吗？啊，所以你到时候你只要点这个，就是会听到一个音效就对了，哇哇，撞击声看到吗？哇，人声哇，啊，看到小朋友在笑，啊，这样可以吗？啊，所以这些都可以抓，都不用钱，好吧？啊，它还蛮多的啦哈。啊，这个啊，它只会是扩充的，理解吗？啊，所以其实有时候你不同时间来，有什么看到它越来越多东西可以用。那你选这个含有广告的音乐，这就有限制了，可以吗？因为它这些有时候你可能看到，可能有一些是流行歌，好啊，这个的话其实你可以进去看一看哦，对吧？你要用这首歌可以，可是在这200多个国家是不能用的，或是不可以盈利，可以吗？可是还是可以用，这样可以吗？因为等于说同学的话，什么叫盈利？就是，后面的话，如果你做好的影片的话，你是传到 YouTube 的话，可以干嘛？去赚那个广告效益啦，这样可以吗？
如果说你是用这一首歌的话，就是那个盈利会打不开啦。可是如果说你不是要做盈利的话，是可以拿去配乐拿去用的啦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所以像这个它可能就是有些是有人唱歌的，了解吗？它可能就是有些国家是不能播的，可以吗？可是是可以下载下来用，好吧？那所以你说这个的话就是可以看一看啦，对吧？好，所以同学的话呢，来这里的话就是你可以知道一下这个方式。好，所以你有账号的话，你就是帮我们登录好，然后创作者工作室的建立这边，好吧？这个叫做音效库，可以吗？好，这里面就很多了。好，所以大家的话，你可以自己那个找个一两首啊，播看看，然后再下载看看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其实里面的话很多啦，五花八门的，可以吗？好，所以如果说你做出来的影片的话，你要在商用，我是建议找这边的东西啊，可以吗？或是到时候你要传到网络上去分享，赚广告效益，好，这个也可以参考，可以吗？来。